继续做电池啊，18650，牧田15节，大叶 A3 15节。给做牧田的，把涂料拿出来，总正极、总负极。扣上。你们总看电池，是不是看反了都啊？对比一下啊，总正极、总负极，你别看。没事，这边焊完了啊，看一眼焊的满不满。全身满焊。这上固定螺丝啊，拧完开始焊，看焊啊，细焊的行不行？开始装壳啊，装法。涂料拿出来继续做，总负总正，这边负极啊，负极同向。总负极、总正极没问题啊。把镊片拿出来，这镊片嘎嘎呼声。焊完了，我焊的这点，焊的挺饱满，可以啊，没有漏焊的。今天整不动了，就整这些电池了。18没问题。整螺丝啊。螺丝正好开焊，怎么样？系上够不够用？进壳，进强光，螺丝一上完，贴不好这标啊！错了。这个挺得等完没？18没问题，可以休息了。行了，这老些电池了，我的妈，我都充满一个了，有个充满电了，还得充啊。